天有一个粉丝一直在私信我，想要找一只小柴犬。今天我们来到了养护家，走，我们随着我们的镜头去看看。啊，小狗正在放风，小柴犬，看到没有？正在放风。这一只的话应该大一点，听养护说是3个月左右。这一只的话应该有2个多月左右，你看都吃的挺肥的。好，这边还有4只。这边还有4只，来，看到没有？这边听养护说大概有50天左右。来，还有1只，过来，来。嘿，你还在叫呀？好，我们上屋里边看看还有什么。这只种公还是第一次见呀，应该是繁殖户家刚引进的，品相还挺好的呀。你看我们的包子脸、豆豆眉，胆子还挺小呀，过来呀，你看，我们是不是很认真的样子？这品相真的是太……好，我们再看看里边吧。这是好像在吃什么？好了，这边也是啊。这里还有一只我们的手工，是不是？这只的话品相也是非常好的。你看这个白度的话真的是特别好，但这个的话它的包子脸也是特别的明显，还有我们的豆豆眉，真的是太漂亮了。咦，这边还有2只刚出生的小奶狗，我们去看看。哟，在睡觉呀，还没有睁开眼呢，真的是太萌太可爱了。你看它这个爪子都是粉粉的、嫩嫩的，拿在手里边特别的舒服，软的很，像小肉球一样。看我们的小肚皮现在是粉色的，还没有睁开眼睛呢。是不是现在可以看到我们的豆豆眉，我们的包子脸？看我们捏一下试一下，咦，还不好意思呢。哎，张开大嘴巴了。这只的话是一个小弟弟。来，我们看另外一只。这一只的话比较娇气呀，刚拿的时候还叫了2声。哎，看到这一只的话，是不是也是一样的？哦，我都感觉2只小奶狗的话，真的是感觉好肥呀，拿在手里。哎，你怎么这么不老实呀？这么小的话，脾气都这么有个性。来看一下我们的这个一样的，这也有我们的豆豆眉，这个没有那个白度稍微好一点，不过这个品相的话也是很好的。它长的话，它会慢慢的把白度都会长出来的。好，我们现在放进去。你们猜粉丝挑出了哪一只？就是这4只里面的其中的一只。来，随着我的镜头来看一下。嘿，这个粉丝的话，最终选择的就是这一只。他说，这一只刚开视频看的时候，他说这一只狗狗给他之前丢的那只特别的像，非常的有眼缘，直接就拿下了。好，今天的视频就拍到这儿，我是大美，下期见。